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森林。我们今天的夜玩一款非常恐怖但是又可爱的小游戏啊，没错，还有点类似小小大星球跟小小梦魇的结合的游戏啊。看到这个布偶吗？这个玩偶吗？我们要成为它。怎么回事？我从掉下去啊！哇哇，想成为好朋友。一呆哟，亚美爹。OK， 我来到这个哇，好多玩偶的地方哦，哇塞。OK， 这款游戏呢叫做 My Friend in the Eternal Loop， 在一个无限深渊啊，我的朋友掉入一个无限深渊之中了。哦，哦哇哦，我可以拿起来的，可是我要干嘛现在？现在我要干嘛？我掉入这个深渊了。你看这边还有另外一个我，你看，哇哦。我怎么？可以呢，可以呢，上去，完全不用箱子，哇哦，这就是我刚刚玩的游戏。现在要干嘛？哎呦，好可爱哦！要往哪里走？这里吗？我是一个小玩偶，我才不要用推的耶，箱子用什么推的？我要用钢的。三四五六七八，我来了，嘿。是要去这里吗？是吗？感觉不像是啊。我要去哪里？我要去电视机里面吗 ？Hello， 我要进去。Hello， 这边吧，爬上面吧。抓住。OK。啊，跟着那个萤火虫走。OK。有一个楼梯。做的还蛮棒的，而且这款游戏呢，连100MB 都没到啊，才90多MB 而已啊，超级小的一款游戏。可是却可以做到这么精致，哇哦！有人要死了，哇哦，哇哇哇哇哇哦！哎咻，这什么东西啦？什么东西开了？走吧！有吓死我了！你老师哎呦哎呦，这怎么会录这边？这边刚刚没有录的呢！哎呦，上去拜拜！哟，你老师怎么会给守的啦？等下，你越怪了，帮我一下，助けて，完了，不要，你再打，你再打，只管打，他只是打而已啊，他没有拿走啊，Oh my God, shit， 上去，上去，卡住吧，手痛痛吧，我完了，我 bug。OK， 走吧。一宿啊，真舒服啊！哎呀呀，不要玩弄怪物啦。OK， 来了。OK， 哼，小手手还想打败我啊？武器。OK， 我要武器，我需要这个武器。武器不能拿。赶快走！哎呦，可爱呢，走这里吗？来了 ！Oh my God！Oh no！我一来这么刺激的，哇塞！我只不过是一个坠落深渊的小小玩偶而已。地板好硬哦。我比较软啦。我要去哪里啊？现在好暗哦。这里吗？喂，有这个可以拿吗？这个啊！我是布置的，会死掉。按E来拿哦，可以拿起来呢。哇哦哦哇哇，可以关掉哦。这边是床啊，这里呢没有路了。你好啊，先生，你好，你们好啊，我是一个光头。你好，少女哦，你好。他拿住就不能放下来呢，现在该怎么办？现在，喂，少哦，哇塞，这游戏这么细致的，我以为这些草是装饰品哎。那墙壁哦，墙壁是爬的，不是烧的。OK。也是啦，我要上去嘛。一宿，啦啦啦啦啦，嗨，小心我烧掉这些布料哦，小心哦，互动性蛮强的、啊、这游戏。Oh my God， 你死了 ！Oh my， 脖子折断了。Hello， 来了，把火给熄灭。完了，熄灭，快点熄灭。
哦，喂，不要烧到自己手了啦，白痴哦，看不到东西了，哎，OK， 这边有亮光哎，这边，那就是这个需要的 ，Hello， 好吧，应该不需要，哎，没有事，哎，不要再玩弄怪物了啦 ，OK， 我们现在呢，唯一的互动应该就是这个箱子了，它有发光啊，但是我们怎么拿到它呢？我们上不去啊！让他来抓，对，一定是的，让他来拿。怪罪，来帮我拿一下。哎，不是我了，你娘的！好啦，你熄灭啦，我就烧我自己手啦。呜，小 K 来喽！先把他吸引过来。OK， 停，像娇娃机一样。没有抓到吗？等一下，手，等一下，我们要娇娃来。OK， 三个箱子，我刚刚发现可以烧掉。等一下，哦，不是我，是不是？烧掉你的手嘞，林老师，烧掉。OK， 修啊，哈哈，分不出来哦，烧到自己手，哎，烧吧，哈哈，修吧，龙的无声啊，哟，拜拜，烧，啊！烧的，啊！哎呦，他手都歪掉了啊！开门给我们的，会怕火了吧？知道不要这样手玩火了啊！这里吧，哎咻！哦，可以做，等一下，回来！哎呀呀呀，妈妈，我抓着空气啊！哎呀呀，空气好赞哦！哎呦，哎咻，呜呼 ！Oh my god！ 哦，可是他是。他是那个布偶啦，所以不用担心啦，之后再封回去就好了。哇啦！什么东西启动了呢？上面，这边打开，这边走吧。一咻，紧走！我你的朋友堕入深渊了，然后还被一个怪兽手给追着。一咻！哦嗨，你是谁啊？哎，有烟的，要吸一点吗？吸一根嘛，来一根呢。不要吸烟，吸烟不好。OK。哦，是你，我的朋友。哦，原来我是在救我的朋友的。嘿，放开我的朋友！不要控制啊！你走开！快点来陪我一起！不要丢下我一个！你后面！你先走！生吧，这个不，连玩偶都可以放闪，哦，闪瞎我的狗眼了！你们去死一死啦，没有啦！哎，怎么回来一样地方了？哎，换人了！哎，一样的！换另外一个人了！再走多一次看。哦 no， 我又要回去救他。互相救，互相轮回。又再来，一样的，不管，我们用这主角化身看一下。拍啊！不要吓人了，你不会做我的啦，够了啦。我要去救我的老公，我的老公等着我呢，你们不要吵，不要过来，亚米蒂。你完全走跟你老公一样的路线，哎，这也太有趣了吧！走一样路线，难道会发生什么不一样的事情吗？啊，秀，我喜欢 OE 了！哎呦，没有烧我，太厉害了！哒哒啦哒啦，你看我头发会发光的，有没有厉不厉害？你看，不要啦，又在熄灭哦，真是的，看不到路了啦！回来哦，烧到你手上啊！不吸取教训的，刚刚都烧过一次了，去！去！对呀！我的朋友掉入深渊了，我要去救他！我来救你了，我的朋友！哎，不是，下去！对，我来了，嘿！我的朋友，哎，我来救你了！
走开啦，这臭脸！不好意思，跑进你体内了。嘿，来了，我来了，嘿。要怎么上去啊？放开我的朋友！我的男朋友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！放开他，放开，放开他！走开！找我们，我们一起找！不要，你一起跳下来啦！被气啊！我都做过这事情了，你娘嘞！大概要了，不！不是吧，不是吧！好吧，看来这款游戏呢目前只是这样而已啊。真不愧是连 100MB 都没到游戏就可以做出这，但是可以做出这种画质、这种材质，还有这种轮回式的玩法，太厉害了。而且人物模型轮回的话会不一样的哦。虽然总共是做了两款游戏吧，两款一样的游戏不一样的人物啊。太厉害了，这个轮回系统。哇，好，那我们期待这作者后续推出更加多的东西吧，推出更加精彩的游戏啊。哦，难怪会轮回，我终于想起来了，我下载这游戏的时候它显示有木马病毒啊，原来是轮回新病毒啊，难怪这游戏在轮回。哦，原来是这种病毒啊。哇哦，除非你非常想玩啊，不然你不要轻易尝试了，因为有木马病毒啊。我要去消毒了。我的女朋友，我得救你啦。跌下来！爸，我的男朋友，我救你了！爸，跌下来！爸，我的 OK， 你们两个互相都是朋友，对，我知道你朋友掉入深渊了，一直掉，永远不回来了。OK， 我有个方法可以阻止我们轮回了啊！不要再掉入深渊了。你是不是有一直轮回的烦恼呢？没关系，交给我们啊！我们这个特务呢，会让你中断轮回啊！你只需要在那边站住，不要动。接轮回，这样就两个人一起被抓啦，没有轮回的烦恼了。